醒了吗？让我们一起祷告。主啊，我们谢谢你今天早上我们能够如此的聚聚在一起来敬拜你，来荣耀你。主啊，像刚才我们所唱的歌一样，主啊，点燃我们的心，让我们清楚知道你的心意。主啊，求你敞开我们的眼睛，让我们可以看到你的真理。请你敞开我们的耳朵，能够敏锐地听到你的声音。请你敞开我们的心，好让我们能够领受你的话语。耶和华，我们的磐石，我们的救赎主，愿我们口中的言语，心中的意念，在你面前蒙你喜悦。我们这样祷告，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请允许我重复啊，不是重复了，回顾一下上两个星期我们所学习的功课。两个星期前，我们刚刚进入一个尼希米的不是新的系列，是同一个系列，可是我们在进入新的一本书。所以尼希米一章二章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上帝的子民哦，虽然他们现在已经住在自己的土地里 ，OK， 自己的家乡里，他们回到了上帝的应许之地，圣殿也已经建好了，可是他们却活在一个混乱、绝望、很惧怕、受耻辱、没有安全感的环境 ，Right？ 所以已经几十年了，可能一百年也是仍然如此。所以听到这消息的时候，你心里就很什么，非常心痛。我们看到第一章的时候，他很心痛，然后所以他就求告耶和华，他说帮助他的子民吧，然后求耶和华呢指示他如何被神使用。所以你心里祷告祷告到他结束他的祷告，在一章十一节的时候，他说求耶和华赐他凡事亨通，在王面前蒙恩。所以因为尼希米已经知道他大概要做什么，所以第二章的时候呢，我们看见因为上帝施恩的手帮助尼希米，所以王就应准了他的夸张的要求。我上个星期在英文堂讲很夸张，为什么怎样很夸张，就是他讨一个十二年不用做工的工资啊，有工资的薪假期 paid leave 十二年了，谁要啊？来，谁要？没有啊？哦，你看做工的全部要。OK， 就是说十二年他 on leave for paid leave for OK， 然后不单止这样，他又要王的森林里面的那个最好的树木，树桶给他帮助他建造那些东西。OK， 如果你们回去看的时候，你就知道我是觉得非常的夸张，还要跟那个王讲，我搬去耶路撒冷啊，你给我做Governor 是什么啊？总督啊，然后你还要给我地方住，哇，这个人啊 ，OK， 所以尼希米后来王讲 OK， 就放他走了。所以尼希米不单只是在口里他祷告，可是我们可以看见呢，他以行动祷告，因为祷告他知道祷告必须要有行动。对吗？所以有人说，没有行动的祷告就是一个欺骗自己的谎言，不被垂听，毫无意义，没有结果的空白话。虽然祷告确实是我们把我们所关心的事交托给上帝，信靠他在主权里面，他的时间里面，他可以做行事，但并不代表我们什么都不用做，坐着等上帝动工。Okay， 至少我们可以在等待中可以继续的仰望神，寻求神，问上帝，上帝是否你有什么东西是要我学习的，什么功课是需要我学习的，还是我要如何参与配搭你的带领，好让在这件事上上帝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所以弟兄姐妹，祷告是必须要有行动的。尼希米的步骤就是祷告、策划、参与，然后召集人，然后带领人。我再 repeat， 尼希米的祷告步骤就是他祷告先，然后他策划、他参与、
他参与在其中，他走了，然后他召集人一起，然后他带领他们。这也是上帝要我们学习的功课，不单只是我们自己做好我们自己本分，我们也有责任去担当，去帮人家，去招人一起的完成上帝的旨意。所以在第二章第十八节的时候，当他 召完那些以色列人子民的时候，以色列的领袖和子民他们听见了尼西米的心声，知道了上帝的旨意，他们就说好，我们一起来建造吧。就这样子，他们就同心合意的奋勇的重建城墙。今天我们来到第三章，我们可以看见重建的工程已经开始了。 OK， 整章都是满满的很难，比较难念的名字。 OK， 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读啊，如果你读的时候，哎，读英文的时候比较难念，要拿耶啦还是尼亚啦，我也是然后不知道什么。所以每次是我们来到这样子的经文的时候，是那我们会通常会怎样做？跳过或者快快读过，哎呀，管他了，懂得不什么 ？OK， 为什么？因为我们觉得这些名字好像跟我们扯不上关系，我们不懂他们是谁，他们也不懂了，所以我们觉得很闷，没有趣，然后很浪费时间。可是我想，可是想一想，如果今天经文里面的名字是你的名字或者我的名字，或者是我们家族的名字，或者是圣救主堂弟兄姐妹的名字，小组组员的名字，你觉得这个经文有没有趣？有吧？如果我们的，如果是真的话，是有时候我觉得是那一个经，那一段经文或者那一章经文，真的会变成我们啊最爱的经文，我会把死背起来的经文，因为我们会到处讲，哎，小丽，你知道吗？我的名字也在里面呢，喏，我们一定会到处去宣告，去炫耀说圣经里面有我们名字。那我今天要告诉你，圣经里面确确实实有我的家的名字，你们相信吗？下来，尼西米第七章四十七节，圣经尼西米七章四十七节，没有在头，也要在你的圣经里面哦。OK， 是什么？基律的子孙，一起来念，一二三。基律的子孙，西亚的子孙，巴顿的子孙，那里 IBC 啊？西亚在英文是 SIA， IBC 啊？哪里虾？虾妍妍、雪人虾，还有谁？安哥虾水天有在吗？哈。你的家族的名字有在圣经里面，这样骄傲吗？荣幸吗？得意吗？所以今天回去就告诉去 Facebook 啦、IG 啦 post， 哎，我的家族的名字有在圣经里面呢。英文是 SIA， 西亚。他不是客家人的恰哦，他也不是广东人的姐哦，他是福建人的虾。哎，牧师不要看我。OK， 所以我有一个定论，就是说姓谢的、哦、他本来就是虾，福建人，是因为他们迁移到客家，他们变成恰；他们迁移到广东，他们变成姐。本来就是瞎的，谁？我，所以，哎，你们也是回去去找找看呐、啊，认真一点读这些名字，那你知道你们的名字、你们的祖宗的名字或者家人的名、家族的名字会出现。这是我在读经的时候无意中发现的，我就哎，这么有瞎在这里的，虽然不是自己的名字，也不是真的是
虾啦、贼啦、什么啦 ，OK， 我不懂啊，我也不知道我们的祖宗是不是犹太人 ，OK， 虽然只是很相似，但是已经足够让我觉得很骄傲、很兴奋。如果这些名字没有任何意义的话，至少有一点东一点，就是告诉我们，上帝很在乎每一个愿意与他配搭事工的弟兄姐妹。上帝很看重每一位愿意顺服、牺牲、既服侍的弟兄姐妹。就像我们后面那一块板，上面所刻的名字，我们很多人我们都不认识，前面十几个、二十个我们都不认识啊。我们最后只是认识啊，那个圣像还没有上，我们只认识 James Lee， 我们认识 David Wong 这几个罢了嘛，对不对？对我们来讲，可能这些对你觉得这些名字对我们的教会有没有意义？有啊，至少像那天啊、牧师讲过，讲在五月尾的时候是吗？啊、David Wong 牧师的女儿，她来到教堂，她看到爸爸，你的名字，爸爸，我找到你的名字。她，你谁想看？她是几骄傲哦！哇，我的爸爸的名字上榜哎！这就是上帝要给我们看到，因为这些名字是纪念这些曾经在不同季节里面带领我们的上帝的仆人，我们要纪念他们曾经为圣旧主堂的付出而感恩。所以在圣经里面，这些名字也是提醒我们，上帝在乎，上帝看重。再来提摩太后书三章十六节到十七节说，圣经是神所默示的，用于教训、督责、使人归正、教导人学义，都是有益的，叫属神的人得以完全，预备行各样的善事。所以保罗说，圣经每一句话都是按照上帝的旨意而写的，是要我们学习的，是要我们学习去遵守和提醒我们，使得我们得以益处，然后准备我们行神眼中美好的事。什么是神眼中美好的事？就是行他的旨意啊。那么在尼希米第三章，这些名字都是有份参与重建的工程，谁谁谁的家门口，在他家门口重建城墙，又谁造了墙又去造门，谁又和谁肩并肩的一起造，是几乎全部的人都出来了。当然也有一些不愿意帮忙的，我们跟第五节有读到，他们有一些负责是建造的，有一些是修造的，有一些是立门的，起那个 gate 的，有一些是按门闪的，等等。无论男女老少，不分上下，大家都是非常同心参与这个工程。这就是事工的核心之意，就是上帝的事工需要一起来。上帝的事工是需要人人参与，谁不是人？所以我们都要参与。当神的子民同心合一的时候，他同心协力的时候，一起侍奉，一起去做主的工的时候，这是上帝的心意，也是讨神喜悦的。今天在这个季节里面，上帝把你和我放在这个教会里面，在同一个小组里面，放在同一个事工里面，就是要我们学习如何一起配搭，学习如何带领，如何跟随。不是上帝不会把全部的效力的放在一个小组里面，因为我们需要的就是学习如何去带领，学习如何跟随，学习如何全心全意的彼此同工。这就是因为这是上帝的工，不是牧师一个人的工，这是上帝的工，不是你的组长的工，上帝的工也是我们大家的工，人人有责。所以在教会里面，在教会里面，我们是同工，我们不是同事。然后我就去，哎，同事跟同工有什么分别？我问 ChatGPT， 有时是那些人工智能是蛮好的。OK， 他讲了一个，
我有简写了，他讲同事是一起处理事务解决问题的，而同工呢是为了创造价值完成工作提供服务，对吧？同事是可以用个人的技巧解决一两个一些问题，同工是必须同心合意，共同的意向，一起配搭完成目标。所以有时是牧师讲，哎，我们去爬山，没有一个人要跟他同工，你自己做同事吧。他讲去爬山，全部，哎呀，不要了，牧师很累哦。如果讲我去 KK， 我们一起去 KK， 哎呀，不要了。讲那天讲我们要去祷告大会的时候，你们全部谁要去祷告大会？全部就。出去的时候我们就是同事，如果做工的时候我们就同工，没有 alright， 所以我不同 OK。 所以你看耶路撒冷是一道墙，对不对？一道城墙是一个很大的我们没有那我有一个 video， 但我们迟一点可以看，你可以去谷歌看它到底多大。所以这一头和下一头是他们是有联系的，对吗？墙是全部要连着去的吗？所以如果当中有任何的缝隙或者搭不上 OK， 那就会损坏了那个墙的结构。墙如果不稳坚固的话，敌人就很容易的攻击。所以造墙的人一定要有一致的想法，要跟随领袖的计划而行。如果其中一个觉得我这里要建少一寸，那边要建高一寸，那这道墙就不会稳固了，明白？所以弟兄姐妹，主的工需要我们参与。如果教会有 event 的话，我们要快快报名。如果小组崇拜都要来，为什么？因为我们是一体嘛。我们说我们，你可以讲我的手要去把达拉，但是我的脚要在车里面嘛？你买什么？肢体是一起的，不可以讲我分开的。他们肢体是同工，因为他们是一体，他们做的东西可能不一样，可是他们都是一个 purpose。就是说，你看到那个食物，你眼睛在做工。但是你有那个食欲，然后你的手要伸出去，要吃，要嚼，要吞，一起的，不是一个，你做你的啦。就是你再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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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看罢了，你还是不会饱。所以我们要一起，我们要一起参与。除了参与，我们还要团结，我们要彼此帮忙，我们要彼此造就，我们要彼此分担，我们要彼此鼓励。只要我们团结一致，我们的城墙就会稳固。无论往后，无论面对多少的困难，多少的挑战，我们必能胜过。而且不单只是教会，我们所有人的家庭也要有一个稳固的城墙。求主帮助我们，阿们。第二的核心就是除了参与，就是要在回应做主的工的时候，我们要有一个愿意付出的心。当我们说到愿意付出，不是指随传随到随意参与，得空就做咯，不得空就不用做咯。你懂？这里的愿意付出是指一种随时准备的心态，在需要的时候随时提供帮助，随时参与和贡献。其实如果我们看这些人的名字的背景，他们其实你觉得他们很得空，逍遥自在，没有事情做，所以你心里一来就讲重建 OK， 重建这样吗？你不要忘记他们是在什么情况下生活的，他们还在很沮丧，他们备受耻辱，没有安全感的情况下生活的。所以他们很多人也是在什么还在重建他们自己的生活，也不要忘记他们可能还在
还在努力的 去做工去重建，然后他们在绝望混乱当中，可是他们却愿意回应。不但是这样，他们也愿意降服，就是放下自己的身份地位，听从上帝的教导，跟从上帝仆人的带领。这种心态对于一个团队合作的，对一个团队的合作是非常重要的。名单里面我们看到参与圈啊建造的子民有不一样的背景和职业，有一些是祭司，甚至大祭司，就是比如说你看祭司就是像牧师这样子，连 Archbishop 他也要去见哦。 OK， 有的是子里的，也有做官的，有些是贵族，也是有平民，有的在 office 做工的，也是在工厂做工的，有的是企业家，有的是公司总裁，有经理，有商人，有苦力，有农民，还有家庭主妇，甚至有一些是全家出动了，就是他的孩子也出来了帮忙。每一个人都起来放下自己的身份地位，放下工作，不顾艰苦，不计花费，愿意参与。个人也按照上帝所赐给他们的恩赐，如铁匠、银匠，还有做香料、香膏的，还有管理的恩赐，他们以一颗随时准备、愿意付出的心，同心协力的做主的工。尼希米也安排百姓们哦，什么？他们就是，你要造墙，你就造你家对面那一部墙，你就在那边修你自己的墙。我觉得他很聪明，就是又省时间又省力，不用跑到这么远去造墙，就造在这边造好了，去造别人就造他自己的就一好了。所以他们都是非常同心的。然而在第五节的时候，我们看到也有一些不愿意顺服的人，当中有什么提哥亚的人，提哥亚的什么贵州，他不肯 OK，他圣经这样子讲，他不肯用肩担他们主的工，对吧？不肯用肩担他们主的工。原文里面肩是什么？颈项。Right， 他这里啦，圣经讲了 ，OK。所以颈不单单就是指他们不肯低头屈服的态度。他们可能不喜欢尼希米的带领，因为我不知道你们谁啊，对，或者他们觉得这个方程不好，我不要跟，或者他们觉得他们是有钱人，不做苦力工，所以呢，他们不愿意参与。我们不懂啊，但是我们只是猜测而已，只是在释经书也是有一些都是在猜测，但是反正这里告诉我们这。一个现实就是，虽然大部分的人都愿意参与施主的工，但是还是有一些不愿意承担责任，有一些选择袖手旁观，有一些就袖手旁观，然后阿姬阿周，你做的对吗？是吗？哈，是吗？有一些也是搞习惯哦，我们叫他搞习惯，就是搞破坏的。就好像三巴拉，三巴这位三巴的 this guy， 三巴拉和比什么多比亚 ，OK， 三巴拉 and Tobiah，OK， 这些人啊，惨哦，我刚拉他三巴，他就在那边是咩？你觉得这是上帝要你做的工咩？他一直质疑。我们在后面从第二章开始就有他的名字了，然后直到第十三章就是最后一章还是有他的名字，他就是在那边搞习惯了。OK， 所以这对我们今天重建教会，我们讲我们使命就是要重建，是一个很好的功课。首先我们要改正我们的观念，我们的心态。第一，我们要知道上帝呼召我们就是要我们一起完成他的旨意，使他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第二，既然这是我们的使命，我们的护照，那我们更要参与。
还有我们的邻居，我们坐在我们左右两旁的那个弟兄姐妹，看看他们，他讲的是你啊，这样。我们的小组组员，我们的事工团队，还有我们的家人都要一起参与。第三，我们也是要什么？要学习到有一颗愿意顺服的心，一个付出的心，放下自己，谦卑自己，回应上帝，听从上帝仆人的带领，与弟兄姐妹一起团结合作，在做主的工。最后，不要因为我们的有限而去限制无限的上帝的工，让我们随时准备自己，成为他人的祝福，彰显上帝的荣耀。对于那些还没有回应上帝的使命的，我们这几个月都在讲重建，重建，重建，重建什么？来复习一下，重建什么？恢复、敬拜、施工、热忱，哎，都是组长的声音。我们不要错过，我们要回应。我们那些还在考虑要不要参与侍奉的弟兄姐妹，不要错过，这个就是时机啊！你知道，当这个参巴拉，哎，参巴拉 and Tobiah，OK， 他们藐视你西米等人的时候，是在他们阻碍他们重建的工程的时候，你西米对他们说：“上帝必祝福我们，使我们凡事亨通。至于你们，不是你们啊，他们啊 ，OK， 至于他们，什么在这城里无份、无权、无纪念。如果我们没有做东西的时候，我们就会没有无份，没有福分，没有上帝的祝福，无权，没有权利说话，无纪念，人家不记得你。”尼西米说：“现在上帝在我们当中行大事，如果他们不要参与，算，他们就不属于我们这一点，不是我们的一份子。我们现在的将来得到的祝福都没有他们的份，没有人会纪念他们。”后来在第四章，就是下个星期我们要看的时候，这两个又带买几个人来嘎嘎叫叫哦。他们该叫他什么？他们污蔑了上帝的子民，质疑了上帝的呼召。哇，这次你心里发火了哦！他就祷告，他不骂他们了，他跟上帝讲哦：“主啊，你看他们，你看他们。”他讲什么？他祷告上帝，不要忘记这帮人所做的事，把他们毁谤。归于他们的头，他们所诽谤神子民的话，归于他们的头，让他们自食其果。所以弟兄姐妹，不要做这一等人，因为如果我们没有参与侍奉，我们就会成为那个很爱指指点点的人。上帝不要我们有这样的结局。我问你们，你们要上帝的祝福吗？你们要上帝的恩手扶持我们吗？你们要上帝纪念我们，将我们的名字写在生命册里面？那我们就不要错过回应上帝的呼召。中国人很喜欢说这句话：走过路过千万别错过。所以不要错过上帝的带领和呼召。我们若要有丰盛的生命，我们就要回应上帝，将最好的献给主。阿门。当我们全心全意回应参与事工的时候，我们全心全意的付出的时候，我们就会尽心尽力的去做到最好。每一个人都有不同的能力、背景、经验、资源，付出的也不一样。我们不可以做比较，我们不可以讲：“耶，我做到这样辛苦。”比如说。园丁在外面每天日晒雨淋，就是要把全部的花圃做到美美，然后他看到我们只是这一般在 office 里面吹 aircon 的人，他可以讲不公平吗？每个人的护照不一样吗？
对不对？你的脚不可以做你的手的事情啊，我们只可以做自己的本分，所以我们不可以做比较。因为我妈妈每次讲人比人会怎样，哎，原来你们都是我妈妈。人比人气死人，因为人比人更重要的就是什么？每一个人能够发挥自己的潜能，彼此合作，追求共同的目标，成就大事。如果我们要做到最好，也是说我们要做的多一点，要走多一里路，把本分做好了，就要去帮助其他人，尽快的把墙建好。其中我们看到的是，如果我们在尼希米第三章的时候，我们看到米苏兰这个人 ，OK， 他第六节告诉我们什么？米苏兰修造谷门 ，OK， 你有圣经的话，你看第六节，米苏兰修造谷门，他修完过后，在第三十节，米苏兰对着自己房屋建造城墙。你看他做完了的门，他就跑回家那边，好像哎，前面的墙还没有做好，他又去做。OK， 他走了二里路，也不只是他。刚才我们提到提格雅那边的那个贵州不愿意帮忙嘛，是不是？可是提格他们的平民呢，他们也参与建造。OK， 其他人继续的建造完了之后又去别的地方修。第二十七节五节跟二十七节，其次提格雅人又修一段。所以每一个人就是做了这个，他们走去另外一边，他们又做一个，另外一个也是第四节跟第二十一节也是同样一个人，他们建造了这边又去那边建造。所以你觉得，你看这些名字有没有趣啊？我觉得越读越有趣。 OK， 因为他这里让我们学习到我们对上帝的事工的热忱。我们不是说我这里我前面家里面的墙修好了 OK 拜拜我就回家睡觉了，你们做你们的了。没有，他们每一个人的心意都是要快快的修好城墙，让全部人能够在安全舒适，至少安全有安全感的地方生活。最近我非常感到非常鼓励和感恩，因为有几位年轻人哦，他们跑过来陈道有什么东西这么好像很少人要去侍奉的，然后我就他讲那你安排我多一份侍奉啊，然后我就说哈，他讲 我可以帮忙读经的，然后我就说你玩音乐的嘞，你玩音乐然后很赶嘞，你还要下来要读经，哎没关系的，他讲我弹完了我就下来读了 OK 的，可以的，你就放我吧。还有一个 Pastor，如果你需要什么你尽管吩咐啊，我很愿意的。然后我就然后他说你要我读经也可以，你叫我翻译也可以，但是我不会翻到很好啦，你给我时间练习一下应该可以的，我可以的。然后我还帮忙他们找借口不要啦，你们要唱歌又要读经又要翻译，不用啦，你要弹琴又不要啦。他就说可以的，我们可以的，我可以的。哇，我是不是想太多了？人家要侍奉我们想不要啦不要啦，你很忙啊，不要啦你很忙，那种很得空那种一直叫又不要来。你懂吗？我在这里忙着来啦，读圣经啦，做主席啦，做这个啦，做那个啦，侍奉啦，不要啦不要啦，我很忙哦，不会哦，不要。但是我在这里忙着去说服人，去叫人来做招待什么的时候，上帝把另外一个门开了，让这些年轻人自己找过来找我，说很愿意的要更多的侍奉。我真的很感谢神。但是我用这个例子 OK， 是要鼓励大家要有这个心，不要。我们的英文有一个讲法，就是 pew warmer。我不需要你坐热这个凳子，每个星期不需要坐热这个凳子，但是在至少每个月都有一次，你是站着服侍的，你就是做了一点东西，
最好是每个礼拜啊，但是每个礼拜又好像没有叫你这样，又好像不归不去这样子，是因为太多人了，是 OK。所以坐着的各位，不要说我老了退休了，给年轻人做吧。你叫他们玩游戏可以啦，可是侍奉、服侍上帝是不分年龄的，无论是年轻还是长者，我们只要我们肯，对上帝而言，我们还是那个上帝所看重的器皿。像沈传道说过，唯一的退休就是回天家的时候，所以不要退休，不管你是20岁还是80岁，侍奉的时候我们要学习像那个第20节的时候，20节那个撒白的儿子巴路一样。撒白的儿子有吗？你们有圣经吗？第20节，来，一二三。撒白的儿子巴路怎样？借力修造，好像只有他一个，是吗？牧师，只有他一个，在这个历史里面，只有他一个借力，不是说其他的没有，但是这个是给我们看到他对事工的热忱、服事的热忱是有多借力。如果我们看OK， 不要紧。上帝给我们圣经所讲的使命是什么？重建嘛，是不是？重建什么？敬拜、施工和热忱。巴路就是那个热忱、积极服事的榜样，他借力做主的工。另外一个翻译说什么？他非常的谨慎的修，就是他很小心翼翼的去修。意思说他很 particular。Okay， 很 detail， 也有说是他是火热，就是啊，这个就是那个 gobar， 然后他的心有火，他照着说哇 on fire 的服事。所以他提醒了我们，服事的时候也要火热，也要专心谨慎的服事。我还记得当时我们在改建那个洗年堂的时候，因为某些缘故，可能 contractor 那边那个工人的 pass 有问题还是什么，所以不够工人。Okay， 那时候已经在修做一半，那没有工人，所以不够工人，做不到工，所以不能在预期里面完成。所以我记得当时候的神传道第一件时间，他就是 call， 他召集了一帮国文堂的弟兄姐妹，弟兄，他们都是做建造的，说请他们帮忙，应该有10多20位吧。我也是不懂多少个人，都是他们就很非常的愿意的来帮忙啊。所以每天放工过后，他们是晚上开工了，他们晚上回来 church 开工。他们 OK， 他们不是一天两天的工程哦，有如果没有错，应该是两三个礼拜还是一个月的时间，每天晚上拜六礼拜。放工过后回去冲个凉还是休息一下，然后7点的时候他们就来这里，然后传道找几个妇女要一起煮饭给他们吃，吃了就开工到11点这样子，然后就把全部人送回去，然后第二天早上他们又要回去他们的工厂做工。他们都是 contractor， 他们白天都是做建造的工作的，所以他们已经很累了。可是因为有呼召、有意向、有回应、有爱主的心，他们愿意。我记得有时晚上做到很晚，在 office 做到晚的时候，在 office 的时候我可以听见他们的声音，有说有笑的，好像不是在做工的样子。他们就是一面做工，一面讲话，一面笑。我相信过了那么多年，现在啊，昨天我问教练差不多12年了。如果今天他们谈起建造，建洗年堂的事，必定有很多东西来讲，有很多回顾，也有很多感恩。所以这一切里面，上帝都把他们看在眼里，上帝必然会记得他们的付出，把他们的名字记录下来。所以当我们建造，我们说建造。
重建我们的敬拜，我们的事工，我们的热忱的心的时候，在教会里面出一份力去服侍神的时候，上帝也是必然会记得我们的付出，他也会把我们的名字记录下来。这不是一件很好事吗？我不知道还有没有圣经会出，可能在下一个新天新地的时候有新的圣经。你不期望你的名字在新天新地的圣经里面吗？在他们服侍这些这帮弟兄服侍的当中期间呢，也是有很多带他们太太来 ，OK， 跟孩子一起帮忙，煮饭的煮饭，泡咖啡的泡咖啡，他们偶尔会有泡咖啡呀、冲茶这样子。所以当时的气氛真的是有大人的声音，有小孩的笑声，就好像一个大家庭一样，非常感觉非常好。这里也反映了侍奉当中家庭的重要性。当父母带着孩子一起侍奉的时候，这是一种传承。孩子从小看到父母热心的侍奉上帝，长大后自然也会有热心去参与侍奉。最近我看到一个牧师说，不要教你的孩子如何敬拜，让他们看你如何敬拜。不要告诉孩子上帝会垂听祷告。Show them 上帝会垂听祷告。不要告诉孩子崇拜的重要性。Show them 崇拜对你非常重要。我们要活出来，我们要 show 他们这个是真理，而不是说说而已。孩子要看见我们的信心，感受我们对上帝的爱和侍奉上帝的热忱和喜乐。如果我们另外一个他说，如果我们这一代觉得去崇拜是一种选择，我重复，如果我们这一代现在这一代觉得去崇拜是一种选择，就是得空去不得空不用去，对下一代而言，去崇拜是一种不必要的事。反正有的选吗？去不去没差，不用去哦。难道这是我们要栽培的下一代吗？所以不要再帮我们的孩子，不要再帮我们的孩子不读圣经、不祷告、不去做礼拜，帮他们找借口。不要帮他们找借口。他们不读圣经，他们不祷告，他们不去做礼拜，我们给他，我们讲哦，不用紧了，我会去跟 church 讲，因为你这个礼拜功课很忙。不要给他们做借口，因为我们不是在帮他们，我们可能会把他们远离上帝。可能你说我没有孩子，我不懂，但是如果是我们父母把焦点放错，孩子自然而然不会把焦点放在亲近神，孩子自然而然就不会把焦点放在建立健康属灵的生命里面。所以改变要从我们开始。今天求圣灵提醒我们，求圣灵帮助我们，指引我们如何能够栽培敬畏神的下一代。事工的核心之一就是把我们的最好给上帝，包括我们的最爱，我们的家人。所以我很喜欢 you know, 你们来崇拜的时候带满小孩子不用紧，管他吵，他们吵不用紧 you know, 我最喜欢是什么，每次在基督里，你们有没有想念那一群声音哦？现在他们去英文堂了，他们唱 In Christ Alone。哇，每次听到的时候就哇，上帝你听看几好听，我们都会觉得很好听，很开心。上帝不是更喜悦吗？我们的家人，我们的下一代，我们要把我们除了献上自己的服事，
给上哦，服侍我们除了献上自己的生命去服侍上帝，我们要鼓励教导我们的孩子也应当如此。我们要学习学像什么耶稣呀那样宣告：我和我家，哎，我和我家，我和我家必定侍奉耶和华。把这句话当作是我们的祷告和我们共同的目标，让我们一家都要侍奉耶和华。 Amen 吗？ Amen。 这不就是上帝所要的服事吗？有意向的服事，有共同的目标，有共鸣的团队， 有愿意付出的心，合意的心，随时准备好出发。这样的服事是合神心意的服事，是会带来很多成就、喜乐和满足，这就是主做主公的祝福。所以弟兄姐妹，当我们说到重建的使命的时候，刚才我说尼希米当时他号召那些子民单单专注建造自己前面家里前面的城墙而已，这里是否也提醒我们，要是时候我们要建立我们家里面的属灵城墙，我们要在我们家外面那个城墙要围起来，修造我们家里的敬拜，我们家庭的侍奉，还有对上帝的爱和热忱。过去我们小组非常活跃，可是疫情一来，很多小组现在已经他们的灯灭了，有一些小组的灯已经灭了，有一些小组的灯奄奄一息啊，要亮又不敢亮，要亮又 亮不起来。所以弟兄姐妹，现在就是时候我们要起来建造，从我们开始好吗？在我们的家，在我们小组聚会的地方，让我们重新的点燃敬拜的火，在每一个敬拜的地方都有主的同在，有他的掌权。让我们的祷告就是，怕有一天我们要牧师这个 project 给你，于是我们看拉明的地图的时候，可能我们要放 mark， 哪里有基督徒，哪里有祭坛，哪里有小组的地方，然后我们看到我们哪里一个部分少了，我们少了上帝的火在里面，我们就要在那里点燃上帝的火。阿们吗？让上帝的光照耀整个拉明，这是我们的祷告。那就要从我们现在开始。他们现在可能我请大家起立，好吧？我们现在把我们的家人，把我们自己，把我们的家人，把我们的小组，我们的公司，我们的学校，我们的侍奉，我们的教会交托给神。主啊，你在这些方面里面，你都要点燃你的火。虽然公司不是我的，我只是打工而已，没关系，只要你与我同在，那里的火就会燃起来。现在就是同心合意的时候，我们要把祝福带去我们的社群里面。主啊，愿你的旨意行在当中，愿你的果和你的意彰显在其中。 Amen。 这是我们的祷告。主，天父，我们感谢你，因为你是一个垂听祷告的神，因为你是一个会启示你的心意的人，在我们的心里面，我们感谢你。主啊，是我们敏锐的心，让我们清楚知道你的心意，
而不是只是知道而已，我们也要行，我们也要有行动。因为我们看到，我们也要参与，因为这是你的心意。所以我们把自己献上，把我们的家人献上，我们的孩子，我们的下一代献上。主啊，教导主圣灵教导我们如何培养栽培我们的下一代。我们把我们的小组每一个组员都交托在你手中，把我们的事工、我们的侍奉交托在你手中，把我们的教会圣徒团交托在你手中，再次的点燃你的火，让我们能够热忱热心的侍奉你、荣耀你、Amen. 传扬你的名。 Thank you Lord. Shake it on myself.